大家好，我是竞选小编易凯，今天要跟大家介绍两款日本品牌的耳机，分别是铁三角的人气发块 SQT-W2 跟 Sony 的入门降噪款耳机 C700N。让我们来开始它的介绍。这款是铁三角的 SQT-W2，外形十分可爱，颜色充满日系的风格。那外观延续上一代的设计，并没有太大的变动。比较不同的是，这次的上盖是做透明的，可以直接看到内部的耳机。耳机本体缩小了10%，一样有 LR 的灯号标示左右。蓝牙从 5.0 升级至 5.2， 编码一样是 SBC， 单体为 5.8mm 的动圈。续航方面跟上一代比略微提升，并且支援无线充电。耳机的重量从 5.2 降至4，整体的感觉更轻盈舒适。耳机的 logo 处是触控区域，可以透过 APP 调整左右触控选项，也可以调整触控的灵敏度，或是锁定触控区域的感应，可以避免误触。EQ 等化器可以自行选择想要的效果。低延迟模式对于追剧或是玩游戏方面非常的实用。环境音模式可以手动调整环境音的放大程度，在说话时调整音乐的音量与周围的声音。还有一项特别的功能是可以设定计时器，也就是耳内闹钟，时间到的时候只有你会听得到闹钟的声音。这个功能在公共场合非常的实用。SQT-W2 也取下一代 5.8mm 的单体，但是音质上有所提升，低音方面变得更强劲有力，但是不会像 CKS50TW 系列一样低音量的蹦蹦叫，依旧是以人声为主，高频清亮，非常适合听流行音乐等人声较多的音乐。这款是 Sony 的入门降噪款耳机 C700N， 是总共推出4款颜色。外形方面与上一代相似，体积小了40%，上盖采用仿滑的纹路设计。耳机本体顶端有大的触控按钮，触控回馈非常的不错。蓝牙从 5.0 升级至 5.2， 编码支援 SBC 与 AAC 两种格式，单体为 5mm 动圈。续航方面，耳机 7.5 小时，搭配充电仓可以达到15个小时。耳机重量从 5.4 降至 4.6， 佩戴起来非常舒适，并且良好贴合耳朵。耳机顶端有实体按钮，可以透过单击、双击、长按来控制音乐播放、通话与模式选择。根据周遭的环境，自动在降噪和环境音之间切换，有4种模式，分别是静止、走路、跑步和搭乘交通工具。降噪可以过滤大部分的噪音，如嘈杂的街道声、交谈声等。以这个价格而言，表现是相当不错。有预设 EQ 可以选择，也可以进入设定自定 EQ。系统里可以设定左右耳的按钮功能设置。声音方面 ，C700N 的声音比较细腻，人声稍微靠前，低音厚实，适合听一些节奏感比较强烈的音乐。SQT-W2 不止颜色缤纷好看，它更像是一种时尚配件，音质不差，价格亲民，功能与实用性也不错。如果你不介意它没有降噪功能的话，这款小巧可爱的耳机非常适合你。C700N 有3个无线耳机的特点：良好的音质、不错的降噪与舒适的佩戴。尺寸较小，重量轻盈，推荐给想买入门降噪款耳机的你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帮我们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